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一道清淡的家常菜，长瓜蘑菇炒虾仁。虾仁先调味，盐、料酒，再给一点淀粉，拌匀待用。蘑菇洗净，最前面这里薄薄的去掉一刀，因为这地方是切口，泥沙容易侵进去。小的蘑菇开十字，大的就可以打井字。瓜洗净，隔花刨皮，切成大小均匀的丁，你可以换青瓜，或者是意大利青瓜，或者毛瓜都可以。放油，虾仁逐个放入，两面煎到它发红。虾仁可多可少，那如果今天桌上有蛮多荤菜，那么我们就少放几颗，吊吊鲜就好。两边煎到变色，起锅先。剩下的油直接用它炒瓜和菇。瓜先下，炒到水汪汪的下蘑菇。然后炒到菇歇足了水，就可以调味了。放适量的盐，一丁点糖调鲜。虾仁回锅，最后勾个薄芡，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